最近打开电视、刷手机，到处都是美伊开战的新闻。很多长辈可能会觉得这场战争在中东，离我们台湾很远，跟我们的养老钱、跟我们存银行的定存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告诉你们，大错特错，千万别有这种侥幸心理。这场战争带来的影响，已经悄悄来到我们身边，而且正在疯狂吞噬你们的积蓄，只不过你们还没察觉而已。今天我不讲空洞的金融理论，不画复杂的 K 线图，就用我们台湾长辈能听懂的大白话，掏心掏肺跟你们聊透美伊开战到底为什么会让台币大崩跌，为什么现在悬傻傻存定存，就是在把养老钱往火坑里送，还有现在到底该买什么才能对抗台币贬值，守住我们的老本。我会给你们推荐3种稳赚不赔的避险资产，每一种都比现在疯狂上涨的黄金更适合我们中老年。